这辽阔大海上的钢铁奇迹，就是产业工人无以言说的浪漫。海上风电不仅是一种清洁能源，很多国外的海上风电场都成了观光景点。这一带的海湾旧岛本来就很美，我们的海上风电场又增添了一道新的风景。看着在夕阳的照耀下，一台台风机倒映在海上，海上风场的夕阳是我心中最美的夕阳。